家好，我们今天来用字母 B 来画小鸟。先画字母 B， 先画一条长长的直线，接着画2个半圆。字母 B 就画好啦。这里要注意，字母 B 呢是上面小，下面大。画一个字母 C， 字母 C 呢不能超过字母 B 的上半部分。画一个字母 M， 这是什么呀？嘴巴。画圆圆的眼睛，眼睛里面再画2个小圆，然后把小圆以外的部分上色。接下来画小鸟的脚，先画2条长腿，再画3个脚趾。画小鸟的翅膀，翅膀什么形状？它是椭圆形的。最后给小鸟画上装饰，画2条弧线，在弧线最前端画上一个圆球。我们来上色吧。BIRD bird 小鸟。小鸟穿着什么呀？穿着雨衣，它像小鸡，非常可爱。下次再见哟，拜拜。